欢迎来到溪头自然教育园区。溪头位于南投县鹿谷乡，是一个天然的森林游乐区，海拔约在1150到1725公尺之间，气候凉爽，四季常青。这里以冷杉、红桧等原生植物为主，是台湾重要的自然生态宝库。溪头以丰富的自然资源和生态系闻名，今天我们将深入了解这里的木本植物、草本植物、鸟类生态。准备好迎接大自然的拥抱了吗？我们出发吧！登山步道种类丰富，无论是初学者还是资深登山爱好者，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路线。除了健行与登山，还有一些人选择跳舞或练功来展现身体的律动与活力。这些运动的人们用身体的律动和音乐的节奏，动作缓慢而专注，像是用舞步在与森林的灵魂对话，营造出一种平和的氛围，吸引其他人加入或观赏，将森林变成了一个生机盎然的舞台。接下来我们要介绍溪头的木本和草本植物，最著名的是溪头神木，是一棵超过2700年的红桧，象征着溪头的历史与文化，是台湾最珍贵的原生树种之一。台湾杉，这是一种非常高大的树种，树干笔直挺拔，常用于建筑和船只制作。柳杉，在水杉步道附近可以看到柳杉林的整齐美景，它们是日本引进的树种，但在溪头也长得非常茂盛。笔筒树是一种大型的蕨类植物，外形如同巨大的笔筒，非常吸引眼球。鹿角蕨，形状像鹿角，常附生在树干上，是森林中的寄生植物明星。台湾杜鹃虽然算是灌木，但也能见到成片的杜鹃花开，特别是在春季，整片山坡都会被染成粉红和红色。在自然教育园区中，扁柏与红桧经常形成混生林，是园区的代表树种之一。溪头内有多条步道可欣赏到扁柏的壮观，包括连接到神木景点的步道，许多树木上标示了其生长年份与高度，让人敬畏大自然的历史。溪头是鸟类观察的热点，森林为许多鸟类提供了理想的栖息地。首先是台湾蓝雀，台湾的国鸟之一，羽毛鲜艳，尾羽特长，是溪头最具代表性的鸟类。火色鸟以鲜艳的绿色羽毛和红色头部闻名，它们的叫声清脆动听。关羽画眉，一种小型的雀鸟，常能看到它们在灌木丛中跳跃觅食。银杏桥位于银杏林步道的一部分，是为了连接溪头园区内不同的步道系统而设计的简约木桥。它的设计融合了自然风格，使用耐用的木材与钢材，与周围的银杏林景色相得益彰。每到秋天，金黄色的银杏叶铺满整条步道和桥面，犹如一条通往童话世界的道路，吸引无数游客前来散步、拍照、写生，甚至举办小型音乐会。当地流传着一个说法，情侣若能在银杏桥上牵手，便能携手走过四季，象征着稳定长久的爱情。这也让银杏桥成为了婚纱摄影的热门选择。银杏林步道和银杏桥不仅仅是溪头的自然景点，更承载着生态保育、文化象征与浪漫故事的意义，是游客踏访溪头时不可错过的美丽角落。溪头是蕨类的天堂，像是台湾的笔筒树和鹿角蕨都可以在这里看到。这些植物生长在潮湿的环境中，具有很高的生态价值。沿着水杉步道漫步，可以欣赏2棚高大的水杉树。每年秋冬，水杉叶子会变成金黄色，景色非常梦幻，是摄影爱好者的必访之地。在溪头，您可能会看到台湾蓝雀、山羌、松鼠等动物。如果仔细聆听，森林里的鸟鸣声会成为最美的背景音乐。如果你喜欢这次的影片与溪头的美丽景点，不妨分享给更多朋友和家人，让更多人了解这片珍贵的自然资源，也鼓励大家走进大自然，亲自感受这些生态与景点的魅力。每一次的分享都是对自然的一份爱护与支持。
翠虹桥的名称取自翠，象征周围森林的绿意，而虹则代表桥上经常出现的红泥现象，尤其在雨后，当阳光洒下，形成美丽的彩虹景象。桥梁的命名充分体现了自然景观与人文的结合。翠虹桥的建设始于1997年，当时溪头自然教育园区为了连接园区内的各大景点，并提供游客便捷的通行方式，而建造此座桥梁。翠虹桥的设计融合了现代与自然风格，桥的两侧设有栏杆，栏杆造型简洁，但又能有效保护游客。希望透过观赏这支影片后，能让你踏上这片美丽的土地。